文来啦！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日前签署通令，给中国人民解放军92950部队记1等功，给陆军工程大学刘爱军记国防科技3等功，向英模致敬。近日，由6家国内低空领域头部企业联合共建的西南首家低空试验测试中心在四川绵阳成立，发展新质生产力，助力低空经济，大有可为。近日，陕西西安一村庄连续从地下传来闷响，还有明显的震动感。镇政府已疏散村民，并配发救援物资，并请来地质测量人员进行测量。后续检测结果应该及时向群众公布。昨天下午我们收到相关信息之后，然后我们市上的相关部门他们正在调查，现在还没有明确的这个定义，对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实时的监测，才能真正的知道下面到底是什么东西。昨天下午5点之前已经全部转移完了。